罢工事件第2天，华航董座何暖轩再次现身桃园机场，替地勤人员加油打气，但对机师罢工态度却很不一样。个人事小，好不好？是，旅客的权益是重要的。说要把个人摆一边，或许就是把强势风格先收敛，因为对比罢工第1天，何暖轩的强硬态度可以说是大转弯。我们是民主法治国家，那民航局有很多的法律的规定，这法律规定不是我能够做主的，不是说我何某人这个人可以改变法律。飞航时速是符合世界的标准的下限，也比国内的友航还低。那当然可不可以谈？可以再谈，不是不能可以谈。从一切照法律走，不是何某人说了算，到现在变成都能谈。尽快，因为我到目前为止我见不到他们，他不愿意见我嘛，大概就这样。我们华航呢愿意坐下来跟工会来好好谈，这是华航一向的态度。不再把责任往外推，甚至就连过去强硬坚守的工时问题，何暖轩也态度放软。整个事情的结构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不一样，那当然处理方式就会不一样。对方提出的底线是怎么样，我也不知道，但是可以谈，今天谈嘛，好不好？让今天谈，不要那么快下底线，好吗？180度大转变，毕竟罢工风波这把火继续烧下去，何暖轩如果还是照样摆出强硬姿态，恐怕会变成引火自焚。30讯华大风周凯综合报道。